我对我所受的灾难不敢怨天尤人，但是存着感恩的心，那苦难就变成了我生命中的营养。简朴的生活是中国禅宗的特色，禅修者由于要物质生活的淡泊，所以活得心灵的自在与平安，这样呢心灵安定便不会受到外在物质环境的刺激以及诱惑，也不会伤害到他人或者是破坏环境。心生种种法生，心灭种种法灭。